door.去医院，我不行了，本田骗了我，他说帮我，一会儿把你带走，没有想到他是要杀你。 别这么想，天花，你要撑住啊！若思倩，对不起，知道你不喜欢我，可我还是干了好多傻事，对不起你们。 我祝你和若思倩永远。城主，我马上送你去医院，啊！我只有一个请求。 请你把我和这张照片。天花，天花，你醒醒！天花，温柔思念一瞬，漫过眼前。 唤醒半生烟雨，天花。你我终于又面对面，就像从前。哥，咱俩合个影呗，留个纪念。害怕渐渐遗忘曾经情愿，想和你说永远。 据我所知，你们家你好像就一个姐姐，没有妹妹。哥虽然不是亲哥，那比亲哥还要亲。谢谢你们，我在家的这段时间，你们都这么照顾我，我觉得特别开心，特别温暖，好像第一次。 真的有了家，哥，你终于回来了。这么多天，你怎么在外边待着？我等着哥呢。你喝了多少酒啊？满身都是酒味。姑娘。 回忆无法遗忘的。
我的命是你救的，这一路太凶险了，你又身兼重任，我一定要保护你。不然，我可以随时献出我自己这条命。不要伤害我哥！哥，以后无论发生什么，你都会像现在这样对我好。当然，你是我妹妹，我会一直对你这样好的。可我们毕竟不是亲兄妹。现在已经查明了，金花玉就是。